羊角垂直相差3公分，要不然太大呀。这个快，这个比石膏板还要快。对。小旭有事啊，要走了啊。对。脚手架在车上面，昨天晚上暴雨把这个路冲断了。大家早上好。由于昨天晚上一晚上的暴雨啊，一直在下，特别大的暴雨，现在还在下小的，我们还没吃早饭呢。但是这个暴雨下了以后，发洪水了，带大家去看看这边情况。大家看看，小孩在玩水，那个水大了。昨天晚上那个雨太大了，这个路现在估计要被冲了。小孩胆子大也不怕呀！哎呀妈！这雨下的太大了，昨天晚上，这是上山下的水，这家房子的这流啊，那个厉害了，老厉害了！哦，要不然真垮呀！你们看。2.36，2.23，13公分，连个换机上的洞都不有一样高。像它1-2公分、2-3公分就算了，像它13公分，这个房间里跟那个房间上那顶掉下来累的，我幸亏去量了一下，要是按这个换机上的顶一掉那样子，按照这个掉的整个顶就全部都把换机上遮起来了。我的妈！相差13公分。这就是226，这没有一个是一样的，那个是2.22米，这是2.26米，那个反正就是236。再看看这个，这个22了，22、222，现在20公分。好整啊！你那个材料现在都还没来到，现在都搞不了了，现在。架子嘛，他说送过来的问题。这个换机上跟那个这样一个点相差20公分，水平相差20公分。你说这个顶怎么去吊？算了，跟你最高的那个计算吧。要不这个大厅的顶就不管了，大厅的顶给它高一层，整个的，房间就矮一层，就这样搞。这个。啊，你知道这个更好了，不是更好了，就是它的高度，它所有的换机上的高度，你知道它的水平误差多少吗？20公分，高低，对，高低误差。它顶的话，现在我只能把你大厅的一个高度，房间的一个高度了。你如果说完全抽一个高度的话，那搞死了。也看不出来。啊？也看不出来，就调2个高度嘛。啊，房间的一个高度嘛，大厅的一个高度嘛。随便放的应该是。啊，它就是随便放的，我没看。大厅的最高，大厅的这个高20公分。这个边，看出来了吧？啊，你这个镜头嘛，这个好看了是吧？对了。啊，我把砂纸一打，然后到时候把清洗一刷，这样看就很舒服嘛，是吧？房间用很早也可以。比那个版的好看多，大气多了，对不对？人家那本来就该交木头的。如果这个全部掉到外面，从直接加。全部掉到外面了。这个也要不了多少啊，你不是100块钱一捆的？对啊。你一捆2个平方嘛。2个多长呢？2米的。2米的。2米的。2米1，2米，一捆2个平方。一捆2个平方，4捆20个平方。对，就其实也没多少。你这个一个房间有10几个平方，平均一个房间大概12个平方，大概几百块钱。可以，这个是不是慢？这个快，这个比石膏板还要快。对，石膏板慢，石膏板你还刷，还要去刮灰的嘛。这个你这是星期一刷就搞定了嘛。石膏板买。石膏板你还要刮灰，还要打沙子，还有这个结实的。那肯定的。早上那个房子显得有档次一点。怎么讲呢？还是可以。
大厅的不用，饭店的可以用。大厅的用的话，以前是好看，但是如果按照国内现在的风格来说，就不好看。但是我给你今天用这个，然后你大门口用这个没有问题，好看。然后呢，大门口那两个柱子呢，我怎么用这个给你包，不影响，不影响。它这个木头不影响，我看什么木头？这个木板刚好是这么多块，这个切一半了。有，就是你这留着刚好留着做了个柱子。不浪费，不是，我说是那种长的，长的刚好这么一条的啊，没有那么一半了。没有，那个角落里放在角落了，看不出来。对吧？那个看不出来，基本的地方不换。其实它的材料是真的好，实话讲，但是不要看做工了。你没看那个角子，你看那个角啊，它这个角都是90度的。然后我们做肯定给它做工90度，是吧？对，就是这个啊。它这个不是90度。就这么一点肚子2公分，啊，那我们还是不要做正常好看，不做正就丑，这样看起来真好。对，这个的话是用那个线盒是吧？对，要点上，点个线盒，这样下来。这个位置不好放哦。没事，就放在这个门后面，康健好看一点。到时候这里康一点就行，开放弯弯的。这个它刚好在那个这里面。这个是明的，不是明的，不管不卡里面。还是明的，明硬盒嘛，它瓷砖贴好，这个线放在瓷砖上面，啊，表面，到时候这个明硬盒一钻就行了，啊，只不过我故意放在门后面，这就进去看不到这个东西，看一个，另外爬上去要导线，那边对，不用，从那边把那个主线在上面下来就可以，再插座线嘛，到这里来，然后插座线，这里要一个插座嘛。你那个吹风机呀、要用嘛，对吧？这个今年这要不要嘛？不装是吧？要不要？有没有这个贴着金钱上？顶上有一个吗？有一个倒是大家这里换线，这个又是零线，这里一个插座，是吧？然后这里一个热水器插座，这里一个换气扇插座。上面还用那种管吗？有，就是你买那个管吗？就是扁的嘛。你说上面那个穿线的管呢？看你要用我就给你穿，但是穿一点好一点。但是没买，那你像那个小杨总来的时候捎过来，看看要一点多少，早点穿一下好的嘛。如果掉那个冰掉下来的话，就把它遮起来。这个放进来结果做了百叶。石头线啊，到时候把它收好看一点。我们搞这个房间的吊顶，红外线一打吓死人，你看那个脚差多少？那下面是在那个墙角，上面呢看那木头。3公分多呀！我的妈，垂直线相差3公分多呀！看，我整体给我来量，小徐，我具体看相差3公分多少？这个垂直度相差3公分多，3公分呐！我的妈呀！就这个仰角垂直相差3公分，这里把这个红外线这个抬进去。来，小旭有事啊，要走了啊。对，过2天放，如果能下来的话再来嘛。车子陷在这里了，没办法了，脚手架在车上面。昨天晚上暴雨把这个路冲断了，没办法，下转。现在找车子拉，我们想办法把这个架子转过来。刚刚再回来，把小徐送到县城去赶车去了。他那个单位上面临时有急事，必须得回去。回去的话，不知道可能要几天吧。他处理好了就再过来。然后我们就买那个脚手架到了。哎，这个脚手架子是一波三折呀，干到那个蛋里面去了。现在那个车子还在那个水沟里面陷着。昨天晚上下暴雨，下的那个水把那个马路冲断了，然后很多水，他也没下来检查，就这样硬开到沟里去了。然后没办法，我们自己开拖拉机过去把它拉过来了，架子到就好了，我们就好干事情了。我们把这个脚手架的脚给它包一下，因为房间里砖贴好了，
挪动的话就不容易把那个瓷砖搞乱。这是我们第二个房间，地砖贴好了。看了，我们把清洁做了一下，干干净净的，不小了。这个房间还是挺大的。明天贴这个房间，明天早上我们要搬到这边来。明天这个房间搞完了，后天那个房间，当然这个房间，大概还有4天，再有4天就基本上差不多，应该问题不大。刚刚吃完饭，洗了个头回来，今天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了。哎呀，这嘴巴上火又很腻了，出血了。明天这是吊顶那个脚手架，2天哦，这个脚手架就耽搁了我2天，没办法，在这边做事情就是这样的。明天加油！